我现在讲的是证明神布道法，就是怎样证明神来传福音。因为很多人以为神是 不真实的，很多人以为神就是、有些人相信，你相信，有人说信就有，不信就没有，这个是不正确的、神是真实的，你信不信也是有的。你可以问这个人，你口袋里面有没有钱？有钱的话，我不信，会不会你就没有钱了？你有钱的话，在你的口袋里面，我信有钱，我不信还是有钱，是不是？如果这个世界的确有神，的确有证明有证据证明有神的话，你信不信还是有神？有天堂地狱，你信不信还是有天堂地狱？不会因为你不信而改变的。其实这里写的有五点，但其实我们会讲到更多点的。首先是圣经有很多准确的预言，非常准确清楚的。第二，圣经的科学性的证据。第三，神是可以经历的，然后奉耶稣的名可以赶邪灵，任何的邪灵。然后第五，很多人死过之后急救他就活过来。有人以为他们死了就没有知觉，但他们醒过来说，我刚才灵魂出来，我看到你做什么，我听到你说什么，能够讲出、周围发生的事情。而且他们就大规模的研究，他们就怎么样了，他们就去、很多人就去研究，去很多医院，因为每个医院都有人有急救，然后将人救回来，就大规模的研究，发觉他们都是知道周围发生的事情，而且他们行医的经历都有类似的地方的。甚至有些在屋顶上写一些字是不合理的字。什么意思是不合理的？例如你说我吃椅子，你吃椅子，你不会吃椅子的，是不是？这个是不合理的。但在屋顶上写着，他就说我吃椅子，他说为什么 你说这句话、我在屋顶看到这个字，就是灵魂离开，证明人有灵魂。然后有些人就去天堂了，信耶稣的去天堂，然后不信耶稣的有些去地狱，有些还没有死到这个程度就没有去天堂或者是地狱，灵魂出来又回去了。但有些是去了天堂地狱，证明有灵魂，有天堂，有地狱。好了，这里、圣经的预言在、诗篇二十二篇十四至十八节，这里讲到，这是大卫的诗，他说、他们扎了我的手，刺透我的手，刺透我的脚，分我的外衣， 为我的里衣念旧。这句话在大卫身上从来没有应验，这是在、主耶稣之前一千年，圣经已经说了，将来大卫是神让他经历到耶稣死在十字架上的情况，因为大卫从来 没有被人杀死的，他是自己死的，所以他形容的完全没有在他身上应验。刺透他的手，扎了我的手，我的脚，这是、钉十字架，钉十字架几十年之后才有，几十年之后、对不起，是几百年之后才有钉十字架，但大卫已经说出来了。然后、分了我的外衣，为我的里衣念旧，因为在全世界判死刑的都有穿衣服，但钉十字架了，他们将衣服除了，所以钉十字架是非常的羞辱的，耶稣为我们承担极大的羞辱，为要除掉我们所有的羞辱，也赦免我们所有的罪。但圣经已经说了，他们分我的外衣，为我的里衣念旧，这个是诗篇二十二篇，在耶稣之前一千年，在还没有十字架之前，钉十字架之前几千、几百年已经预言了。还有但以理书九章二十四至二十六节，讲到耶稣被钉十字架之后，耶路撒冷他们的首都就被毁灭，然后会征战到底。这是圣经，其实圣经有不同的预言，这两个是比较容易明白的，就是预言耶稣钉十字架，
然后耶稣被定之后，耶路撒冷被毁灭，会征战到底。到现在中东还是不停有征战，这个就是因为以色列人犯罪得罪神，所以神就有这个惩罚管教，就以色列不停的有战争，直到末日。在圣经里面记载，这个哈米基多顿的大战是在以色列发生的。这些圣经的预言还有其他的预言呢，我现在继续讲这两个。然后科学的证据，这些你们都可以用来传福音的。其实你们手机可以的话，如果可以放在你的手机，也可以用你的手机传福音，或者是你们传了留在你们的手机里面，这些PPT 这些 PowerPoint 我还有PDF 你可以留在你的手机里面，用来传福音让你看。约伯记26:7，神将北极铺在空中，将大地悬在虚空。以前人都以为地是平的，放在一个平的地方，但圣经里面说神将北极这个就是地球的一部分铺在空中，将这个大地悬挂在虚空，这个在人来说是不可能的。你能不能够将你的杯子悬在虚空呢？我放手有什么后果呢？就跌下来，这么怎么可能呢？但在太空中，神有奇妙的安排，他创造太阳，然后这个地球和其他的恒星围着太阳围绕，这个就是神很奇妙的。已经在圣经说，所有古代其他的文物都没有这样说。其实佛教，他们说的是怎么样呢？他们说这个地有四个地方，第一个地方，天空跟海是蓝色的，他们形容就好像印度，因为是印度人写的，他以为就是蓝色天、蓝色海就是印度。然后有黄色的天、黄色海，另外一个地方银色的天、银色的海，然后还有红色的天、红色的海。他说有四个地方，但其实这个没有。他们也说，在一个地方人的面是圆的，另外地方是三角形的，另外地方是半月形的，这个都不是真实的。佛教里面其实佛经写了不同的东西都不合理的。我曾经去佛堂去借他们的佛经去打印出来，找出他们的问题，然后我就用来可以向佛教的人证明他们的佛经这是古代人的一些话完全没有根据，但圣经的话完全不同。佛经也说什么呢？他说人不听佛经的话，他们100年矮一尺，慢慢变为一尺高，然后他们就后悔了，后悔他们就听佛经的话，100年就高一尺，100年高一尺，高到什么程度了？高到比世界上最大最大在海中的南鲸，这个很大的巨型的鲸鱼，比这个南鲸还更长更高。你想一想，比这个大厦，你们的很高很高的大厦更高，可以用骨头支持吗？骨头能够支持这么高的地方吗？不可能。所以这个是不可能的，也没有发生，从来没有发生人会不会越来越矮越来越高了，都没有发生的。就证明佛经就是好像古代的一些神话，其实不是神，但佛自己说我不是神，我也不是神派来的，我就是老师。你去找佛经的佛教的网上的的网页，你会看到他说佛不是神，佛只是一个教师教导人怎样放下红尘，就放下所有的烦恼，你就不再不开心了，你什么烦恼都放手。所以这个是基本上是什么呢？就是
放松自己的方法， 不理会世界的方法， 不被世界影响的方法，但这个不能代表能够得救。其实佛教的教导跟印度教，其实他们是从印度教来的，所以他们也信印度教所说的这个什么投胎轮回他们就说你做得好你投胎就是人，你做得不好你投胎就是狗啊猫啊牛啊。问题是这样的，谁会管你这个系统呢？谁在观察你呢？你这个人你每天做好事也有做不好事，他怎么决定呢？所以这个系统需要一个神，但他们不信有神，所以整个系统都是矛盾的。而且是这样的，有些人拜佛拜得很厉害，我们从他们身上可以赶出邪灵的。他们拜这些偶像以为拜这个佛以为是有能力，但其实这些人拜得很厉害，我们祷告他们就有邪灵走出来，证明这个不是神。好了，但圣经是不同的，圣经能够说出这个地是悬挂在虚空。以赛亚书40:22也说到神坐在地球的大圈之上，就是说地球不是不是四方形的，是球体的，是圆的，所以这个是圣经的科学性。另外约伯记38:35，你能发出闪电使他行去，对，使他对你说我们在这里。因为以前没有家庭用的电，所以圣经神用闪电，你能不能够发出闪电告诉人我们在这里？但我们今天的手机，我们能够发出来然后告诉人我已经来到楼下了，我们来到街口了，请你来接我。圣经已经说了，这是能够发出这个闪电的电跟手机的电是一样，但闪电的电是很强的，手机的电是没有那么强的。但圣经已经知道了，这个电可以发出信息告诉人，而且很多人的信息就是说我在这里，这个是很奇妙的。好了，经历圣灵。第三，很多人在祷告，你们都有经历了平安、轻松、能力、释放、安慰、爱、感动、感邪灵医治，你们这两天越来越经历了，这个就是神的同在，越来越可以经历的。这个第三点，你也可以告诉人这些经历，而且你将来是这样的，当人有经历的时候，你可以用你的手机问他可不可以拍录你的见证，然后你拍录了你就传给人，你就说你看看可以这样经历神了，你想不想经历神帮助你了。然后第四，很多人接触邪灵什么方法呢？打坐啊，接触灵界啊，他们有些呼求魔鬼进入他们的里面，然后邪灵真的进入他们里面然后我们奉耶稣名可以赶邪灵，任何宗教的邪灵我们都可以赶。我曾经赶佛教的邪灵道教的邪灵还有外国的不同的宗教我们去到有些地方，他们有一些很强势的宗教，但他们来的时候我们为他们祷告，他们有些人都是有邪灵的，但从来没有人用佛教的名、观音的名赶耶稣，从来没有人能够赶到。而且是这样的，很多人有这些经历，他们问米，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求问一个婆婆她求问这些他们说是祖先来到她身上，能够说出这个人以前的事情，说现在怎么样。但其实他们所说的不是准确的，有些时候准确，有些时候不是准确，因为邪灵知道人的事情的，知道某程度，但不是全都知道。我曾经认识一个基督徒，这个基督徒在家中的时候，他们家人问米，
问米的时候，这个啊，问米婆说：“今天为什么不能问米啊？啊，这些祖先没有来了。”他就问他：“你们家中有没有信耶稣的？”他们说：“有啊，有一个女儿信耶稣的。”他说：“有信耶稣的，我就不能做了。”其实他都知道，有基督徒在，这些邪灵就不能来了，他们就应该跟耶稣了。但这些人为了钱，不愿意跟耶稣，不愿意跟真神。有些人打这个神打，神打，你们知道神打是什么？就是说他们呼求这些师父，就是这些邪灵上身，他们咚，然后邪灵上身，他们整个改变，然后改变之后，他们好像用很多刀割自己，啊，也不流血，也不会晕倒，就是好像啊没有事这样，就很有能力这种方法。但如果有基督徒在，他们也不能啊有这个神打，就是说很多的方法接触灵界。啊，你们是不是叫这个叫鸡童？是不是鸡童啊？鸡童啊，在庙宇里面啊，去求问啊，求问啊，有些啊符鸡呢，有些写字的，有没有听过？哦，那个两个筷子一扶，就是主动写字那种，那种叫仙婆，有一种是。呼叫这些邪灵，他们的师父上身，然后他们就很奇怪的动作，然后他们就会说一些话，或者是为人医病啊这样。但其实他们医病的时候也带来邪灵的，但奉耶稣的名都可以赶这些邪灵。所以你们多祷告，有一天你遇到这些异教徒啊，你有机会为他祷告。如果他有邪灵，不是每个拜佛的都有邪灵，但有些拜的比较厉害，而且有邪灵搅扰的，你可以奉耶稣名赶邪灵，他就知道这个是真神。好了，第五，历代志上十七章二十一到二十二节，有一个小孩子死了，以利亚住在他的家中，这个孩子死了，然后他就伏在这个孩子身上三次，求神将这个灵魂放在他的将他的灵魂再放在他的身上。求了三次之后，耶和华就回应他的祷告，就将他的灵魂放在他身上，他就活过来。这个经文告诉我们什么呢？就是灵魂离开人就死了，灵魂回来人就活了。这个经历是很多人曾经经历过，而且大规模的研究发觉他们都有类似的经历。经历是怎么样了？他们躺在床上，然后听到有人说他死了，然后他说我没有死啊，我听到你说话。他就回应，他说我没有死啊，但他们听不到，然后他们就好像穿过一个隧道，就好像一个好像有些铃声，这个 bell 铃声，是不是听到一些声音，然后他们就好像经过一个隧道，然后就浮出来了，灵魂出来，看到他的身体在上面，然后他们就听到周围人说什么话，说他做什么事情他都看到。他们就告诉他们，我在这里啊，我没有死啊，但他们都听不到。他们去摸摸其他人，他们都没有反应。这个就他们大规模的研究，而且很多人就去到天堂去信耶稣的也见到信了耶稣死了的基督徒，然后有些就去了地狱有些为什么他们会回来呢？就是他们以前听过关于耶稣，曾经去教堂的，然后他们死了之后看了这么恐怖，他们就呼求耶稣，耶稣救我救我救我，耶稣就将他带回来。也有这些不同的经历，证明人真的有灵魂，真的有天堂地狱。我们就可以这样与他沟通，我们说你关
关心你住的屋子吗？你关心你住在什么地方吗？如果你住的地方漏水，你担心吗？如果你的屋子每天都漏水，如果你的屋子的墙壁都倒下来，你关心吗？你会担心的。如果你住的地方，你买屋子会不会旁边有一个火炉，一个巨型的火炉在旁边，这个墙壁都很热的，这个整个房间都很热的，你会不会买这个房子了？永远都住在这个火炉的旁边。天堂就是永远住在火炉里面，你会不会关心？有些人说啊，这个我不关心，现在关心现在。但如果有神，他也关心你的现在，他能够现在帮助你，他能够现在祝福你，而且天堂永远有永远的喜乐，永远的爱，永远的满足，人所追求的真善美在天堂都有。有些人很追求真善美，你就说你想不想在那里都是真理，都是每样都是真实的，都是善良的，都是美丽的，好不好？有这个地方，我们啊，中国有这个啊《桃花源记》，你们有没有听过这个？听过，哈哈。这个人啊，就去了一个地方啊，我不忘记是不是做梦，还是他去到一个地方，看到很多桃花树，然后去到这个地方，这些人都很和平。彼此相爱，非常的奉盛的地方，然后他后来离开，很想回去，就找不到这个地方，就讲到人很想找一个非常完美的地方，神就是天堂，就是非常完美的地方，你想不想去？你关心吗？有些人临死的时候还是不愿意信主，我就说，你快要离开世界的时候，你去到是天堂或者是地狱，很大的分别了。你现在悔改信耶稣有什么困难呢？你不需要付出什么代价，你信耶稣就可以有永生，你关心吗？你关心你一下子去哪里呢？他们说人死如灯灭，但我就说告诉他们，很多人都有这个经历，死了不是如灯灭，你死了之后真的灵魂出来，你看到周围的事情，然后有些人去天堂，有些人去地狱。没有信耶稣，没有跟从耶稣，信耶稣而没有跟从的不能去天堂的，这些人现在信耶稣但继续犯罪，没有悔改的，没有祷告的不能去天堂。我们是信靠耶稣得救，但信靠耶稣之后就会跟从耶稣。我们是靠信靠耶稣得救，不是靠行为，但信靠耶稣必有行为，如果没有改变的话是不能得救的。好了，这个第五啊，第六，神的创造。罗马书1:20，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虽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我们看了这个世界非常的奇妙，这个太阳跟这个地球的距离是刚刚好的距离，如果再远一些我们就会冷死了，再近一些我们就会热死了。这个月亮近一些每一天都有海啸，这个波浪就非常的大，因为这个月球去吸引这是水，月亮在这里，这是水就走到这里，但就是这个过程就会首先是这个退潮，是不是退潮？退潮。退潮，然后退潮之后，这个月亮来了，这个潮水就提高了，然后月亮离开了，这个水就降下来了。如果月亮比较近一些，这些每一天的浪潮就好像海啸，每一天都有海啸，这样非常严重了，是不是？这个是神创造的，非常的奇妙，而且这个自然界非常的奇妙。我们身体的创造，而且人有爱，动物也有爱。我们现在看一看啊，这是我们眼睛里面的这个对照用的
晶状体，我们里面有一个晶头，这个晶头有肌肉，你看这里有拉紧这个晶状体的肌肉，还有很多这些筋，这些筋拉着这个晶状体。当我们看远的东西的时候，这个晶状体就比较平，当看近的东西的时候就放松，这个晶状体就比较圆，圆的时候就能够看到接近的东西。那你看一看，你看一看我，要你看哪里，看哪里，是不是马上对焦的？是不是马上你看得清楚了？是不是你需不需要时间的？你有没有用照相机？你想拍这个鸟的照片，你总是对焦对不到，是不是有些时候？但我们的眼睛 一看就看到了。好了，自动对焦照，是不是对焦？对焦，对焦，这个就是我们眼睛的奇妙。为什么眼睛会有这个东西？而且眼睛里面是透明的。你身体有没有一个部分是透明的？有没有另外一个地方是透明的？全身都有血，所以不会透明的。但我们的眼睛的中间是完全的透明，所以你看东西都是清楚的，是不是？这个非常的奇妙，为什么？但是眼睛的中间是完全的透明，没有血去到，没有血怎么有食物呢？它有这些，好像jelly 啊，这些 jelly 啊，你们叫什么 jelly 啊？就好像这些就是好像是透明的，就好像鱼的眼睛的。你看到这是比较透明的，还刚刚死的鱼，你将这个眼睛拿出来，你看到周围是有一些即嗰啲鱼咧个眼睛啊攞出嚟，啱啱劏嗰时咧，咪周围咪有啲透明嗰啲啫喱状嗰啲，普通话叫乜嘢？即系个鱼片。个眼球嘅周围咧，眼球个周围咧，咪有一啲啫喱咁样嗰啲咧。啫喱状嘅嘢。但普通话叫什么？叫啫喱。啫喱，啫喱状，啫喱状的东西在我们的眼睛中间是有食物的，然后就有这些管子运进去，然后有管子流出来。有些有这个那个叫什么绿外障，是不是绿外障？有没有听过这个？内外障，内外障。这个是。这个眼睛越来越膨胀，越来越膨胀，就看周围，眼睛周围看不到这个疾病。不是这个白色的，是另外一种，是压力很大。为什么呢？就是这个管子堵塞了，就眼睛就会越来越膨胀，膨胀的时候压力很大，就周围就看不到，慢慢就变为完全看不到了。这些都是很奇妙的，这个眼睛不是用血，所以我们看到也用这个晶状体。然后后面很奇妙的，我们的眼睛，你的右眼的右边跟左边去右边去左脑，左边去右脑，然后左眼的右边的神经去右边的去左边，左边的去右边，去四个地方，在你的大脑里面有四个地方，这些神经传到那里，然后你的大脑就将这个四个图画放在一起。我想你看一看，你的左眼跟右眼中间有没有一条线的？有没有啊？有没有一条线啊？没有的，它将你左眼跟右眼的形象完全的可以，而且是立体的，立体的。你看这个手指哈，你可以马上垫，你试试做一做，这样叫手指伸出来，然后这样另外的手指一下子，是不是马上碰到？好了，你闭上一个眼睛，闭上一个眼睛，你去做，你发觉未必能够做到你。一下子去做一个眼睛，
你发觉有些手碰不到，为什么呢？因为两个眼睛就能够有立体的视觉，能够清楚看到这个距离，能够将两个眼睛的所见的都放在一起。这个是我们身体很奇妙很奇妙的各方面。另外哺乳类怎么说，哺乳类好了，这个奶，哺乳类的动物都有奶，这个奶是非常奇妙的，所有动物需要的食物都在里面，有蛋白质、碳水、化合物、脂肪、矿物质，有很多不同的矿物质，有铁质钙magnesium， 就是很多不同的矿物质 都有了，维他命维生素，还有抗生素能够抵抗细菌。进化论人说什么呢？他说是偶然变出来的。第一个哺乳类动物偶然产生奶出来，偶然产生出来会不会有所有需要的营养呢？它可以偶然有眼泪鼻涕出来，有汗出来，有消化液出来，都可能的。但他们不是出这些东西，是所有需要的营养，而且很奇妙的，妈妈生了孩子当天才有奶的，是不是？你们当中有做母亲的，是不是？是不是孩子出生了你就开始有奶呢？是不是？是不是很奇妙啊？这个就是你的身体，你的荷尔蒙控制，生了孩子就告诉你你要出奶了，这个 是不是很奇妙啊？但进化论人说是偶然产生的，因为他们不相信有神创造。其实他们看到很多证据，他们都不去看，他们只是不相信有神。好了，他们说很多人猿变为人，其实他们发现这些化石都是有不同的地方有他们的头骨，没有一个他们发掘的化石是整个头在那里的，没有的，全都是碎了的骨头。然后他将两个骨头放在一起，可以这样放，可以放近一点或者是远一些，可以这个背更凸出来或者是收进去，都可以的。你可以将它变为更似猿猴，也可以更似人。所以从这个是很困难，而且他们有些这些人猿的化石是人造的，已经在科学界已经证明了，有些是人造出来，然后后来被发现，但在教科书里面还是讲这些化石。但有一点非常重要的，人猿从哪里来？他们说从老鼠变出来，所有的哺乳类，因为这是最简单的哺乳类。但这个老鼠的脚是向后弯的，是不是？狗啊是向后弯的，人猿是向前的，我们也是向前的。这么你想一想，本来是向后的，生了孩子向前了，可不可能？如果中间能不能够两边都动，可能吗？就生的孩子他们的腿这么为什么会改变呢？不能想象怎样从腿向后弯的变为向前弯的，而且他们找不到中间的化石。他们有些时候，例如马，你们有没有去过博物馆？有没有啊？博物馆有没有去过？他们会告诉你，这个马来自
这些小的动物变了变了变了越来越大，这是他们认为的，是没有证据证明的。例如这个狮子，这个狗啊，狗变狮子，你怎么证明狗变狮子了？狗跟这个狮子很大的距离。这个猫变老虎怎样变呢？这个过程怎么样呢？他们没有找到的。这个蝙蝠，蝙蝠 很奇妙，蝙蝠就好像老鼠，但他们的 前腿就好像这个翅膀。但怎么来的？他们就画这个图画，你看这个图画，这个老鼠不知道为什么它的前腿就变了，越来越、好像一个 翅膀。但你想一想，当还不是翅膀的时候，它有一块很大的东西，你看一看、如果你放一个很大的东西在这里、你走也不能走，飞也不能飞，是不是这样？你的手加一块东西你就可以飞了？可不可以啊？可不可以飞？ 你做到很大也未必能够飞，因为这个飞的动作是非常奇妙的。你看在影片的慢动作，你看到这个动作不是我们飞以为是这样的，他们不是这样的，他们这个动作很奇妙的，很自然的。但问题是怎样从没有翅膀变为有翅膀，这个很难、想象，也找不到化石。另外这个金鱼、其实不是鱼、金、是从哪里来的？从老鼠变的。他们说找到一些、中间型的生物。什么中间型呢？好像这些狼啊，豺狼啊，豺狼变金鱼。哇，这个不可能想象啊。为什么呢？他说他的耳朵里面有一块骨，跟金的骨耳骨是一样，所以所有东西都不是一样，但这个耳朵里面有一块骨，好像金的骨一样。他就说这是金的祖先，这个是非常的勉强的。他们也没有看到这个头，这个鼻孔是在头上面的，也没有。但在博物馆里面，他们将这个洞开了，他们是这样的，他们可以制造、假的化石出来。在英、好像是在英国博物馆里面，他们就将这个、豺狼的头开了一个洞，就说这个呼吸用头上面。你想一想，陆地的动物头上呼吸有没有用？但这个鲸在海里面是用这个头顶的这个、这个喷气孔来呼吸的。然后他们有这些金属，是不是属兽啊？须，这个不是牙齿，是好像我们手指脚的指数做这些禽兽，这些禽兽作用是什么呢？就是水中有鱼啊，有虾，他们就过滤，然后就用来吃。但怎么牙齿变为这个禽兽呢？他们不能想象。而且这个鲸在海里面可以生产，也可以吃奶。你能不能够进入海里面生活，然后在海里面生孩子了？这个，然后孩子出生就马上要游泳啊，马上要游泳。而且他们呼吸很厉害，一个多小时在水里面。哇，他们呼吸的方法跟我们完全的不同的。他们可以在水里面睡觉，然后又出去呼吸，这个真的非常的奇妙，怎么可能变出来就找不到？所以有些人以为是这些变出来，其实这个是错误的看法。好了，另外第八点是关于这个挪亚方舟。挪亚方舟
其实在耶稣的时代已经有人说看到这个方舟在山上，有不同时代都有人说看到这个方舟。然后香港的影音使团在2003年就去、这个土耳其的亚拉拉山上，因为当地有人已经找到这个方舟，他们找到八个空间，这里我示范显出有两个，有八个空间。第八个非常奇妙的，第八个是非常深，有几十米的，都是有木板在周围，而且它们的形状是不是陆地的建筑，而是海式的建筑。什么意思呢？陆地你建屋子就是在石头上建造这个墙壁就可以了，是不是？但船不是这样的，这个船的旁边跟底需要连成一块，连在一起，不能漏水的。而且船的前面是比较，有些地方是弯的，屋子不是弯的，是直的。他们就发现这些。如果你有机会去香港，你可以去看他们的他们有现在有展览，有四个从这个方舟里面拿出来的器皿。好了，这四个器皿因为前几天在那里有一个布道会，我们可以看到这四个在从方舟拿出来的器皿。这个左手边的这个有这么大，用石头做的，石头做的就非常的重。你们有没有看过这些乡村的地方，他们磨这些芝麻用这个石头磨这个石头你能够拿起来吗？很重，这个东西就很重需要两个人抬出来。但你看这个好像一个杯子好像一个用的器皿，这么重的东西为什么方舟里面都是这么重？原因是这样的，你读圣经你看到在挪亚之前的人都是很长寿命的，亚当是有930岁，他们都是很长的寿命。而且人看到古代的化石都是很巨型的，蜻蜓是这么大的，很大的，为什么呢？因为以前的世界是非常美好，但人类当人犯罪的时候就会死，但 起初神创造的时候人和动物都不会死的，都永远可以生存的，但后来人犯罪了就会死了。所以当时他们的应该是很当时的人比我们现在人更强壮更大，所以他们用的器皿都是很重的，我们不能用的这些器皿。这个我看到这些东西都是很重的。右边右下角的这个是 一条用皮动物皮卷出来的绳子，但这个绳子我们没有这个力量能够扭出这些绳子，但他们因为很强壮，所以他们用的器皿都很重的。这个证明什么？这个是不是近代人的船？在4200米的高处，所以这个PPT 你们可以放在手机让他们看，他们有兴趣可以去这个影音使团那里可以看到的。然后他们里面的种子，这个鹰嘴豆，现代的鹰嘴豆是大的，但古代的是非常小，因为人很多时候将这个种子改变，怎样改变呢？他们选择比较大的繁殖，就产生比较大的，就好像狗，在200年的时间，人可以从一种狗变为不同的狗。不是，这个不是进化，这个是选择。例如这个狗这个腿比较短的，你就这样腿比较短的跟 短的交配，就会生出比较短的腿的狗。长的
腿的，你就跟长的腿的繁殖，就会生出比较长的腿的狗。这个就是人用方法可以改变啊，但不是进化。他们繁殖这些狗都是变来变去都是狗，不会变为狮子啊。你们也知道这个金鱼呢，就是跟鲸鱼的讲法有什么不同？金鱼是也是医生啊，金鱼。金鱼你其实是从这个从什么鱼啊，那个鲤鱼啊，鲤鱼他们繁殖出来的这些他们用方法怎样将这个鲤鱼放在一个小的地方，他们越来越小，而且是他们看到这些尾巴比较长的跟尾巴比较长的繁殖，就生出这些我们今天看到的金鱼。这些种子证明不是近代的，因为近代的种子不是这样的，他们在这个木的结构里面发现很多这些种子在里面，而且发现这个木都有这个松香在上面保护这个木头不会漏水。这个也是圣经说的，创世纪六章十四节，你要用歌斐木造一具方舟，分一件一件的造，里外抹上松香，就是告诉他们用这个松香涂在这个木头上面，就能够防不会漏水。他们也发现这些这个木的结构上面不同的方面，看到这个船在4200米上面，而且这个山是非常危险的。怎样危险呢？如果你爬山的时候有一些石头滚动，就会带动很多的石头一起石蹦，这个就非常的危险。人不会抬这么重的木头去这个危险的山，去到4200米。你们有没有去过3000米的地方？有没有去过？有没有发觉呼吸有些困难的？有没有去过这些地方？如果你们旅行的话，可能去过这些高山的话，你发觉呼吸会有困难。但这个去到4200米以上，因为这个方舟曾经裂开，有地震裂开，裂开之后上面的部分落在4200米的地方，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船在这么高的山上？而且里面是有一些古代的木头啊，古代的这个种子啊，古代的器皿啊，这些方法，这个松香啊，都不是现在人坐船的方法。还有这个毛笋是他们这个木头是能够连在一起的。他们也有些木头有些突出的部分，另外的木头有陷进去的放在一起，是古代的方法，也看到是用非常好的方法造的。所以这个很多科学家，不同国家的科学家看到，他们都觉得这个真的是方舟，他们会更多的研究。如果你有机会去香港，你可以去这个影印使团去，这个月他们还有这个四个东西在那里，这个器皿，四个器皿。我看到这些影片，我觉得真的是真的是方舟，真的肯定是方舟，很多科学家都认同。这个证明什么呢？圣经以前所说的洪水去到很高的地方，然后这个船，这个方舟就停在亚拉拉山上，这么高的山上，在人来说是不合理的，不合理的，怎么有这个高，这个船去到这么高的地方？而且这个船有多大呢？是比五个成年人的游泳池更大，五个至六个游泳池这么大，成年人的游泳池这么大的船在上面，这么可能将这些木材都搬到上面？就不可能。所以唯一的解释就是真的在以前有洪水，
毁灭全世界，这个船就停在很高的地方。现在这个方舟更明显的显他们找到，就是好像预备要末后的日子。耶稣曾经说，挪亚的日子怎么样，原子降临的时候也是怎样，将来我们会见到耶稣回来。其实我觉得在几十年耶稣会回来，为什么呢？你看现在的气候的改变是不是很严重啊？这个洪水比以前厉害很多，你想象一下过十年会怎么严重，二十年会怎么样，三十年怎么样，能够过五十年吗？可能很难想象了。你们看新闻，他们常常说百年一遇，是不是？有没有听到百年一遇？但每一年都有一次，这个就不是百年一遇，是一年多遇，是不是？是不是一年多次的这些大洪水，这些热浪？所以我们就看到其实这个世界快要热到一个程度，好像启示录所讲的热死人了。另外这个世界很多地方都可能打仗，非常的危险，而且这些国家有些都有这个核武，他们用这个核子弹，随时一个核子弹影响整个世界。为什么呢？核子弹爆炸之后，这个尘在空中飞到全世界，全世界就会拦阻太阳。你们种人种植物就很困难，种食物就很困难的，所以整个世界都进入这个核武的冬天，核冬天就会非常困难，很多人就会死掉的。这些都是可以发生的事情，所以我们知道耶稣快要回来，我们也知道神是掌管世界的，不是人，不是国家，不是控制世界，是神掌管这个世界。所以我们需要信耶稣，跟从耶稣，传福音，帮助更多人信耶稣，而且帮助更多人爱主，也帮助更多人相信神掌管一切。你爱主，尊重神，最蒙福，你整个生命都蒙福，整个生命都有神的祝福。你想不想整个生命都蒙福？还是你不关心你关心都不关心你的永恒，也不关心你的生命。如果你关心的话，你就关心是不是有真神，他能够凡事祝福。这个就是用科学的证据、预言的证据、经历性的证据，证明神是真实的。好了，我们也解释了有神，也必须告诉他们，真的有神爱你，耶稣爱你。我们从哪里看到神的爱呢？从神创造的万物，我们看到神的爱。神创造很美好的食物给我们去爱，食物也是很好吃的，是不是？感谢神。而且神创造人和动物都有感情的就是很多动物，很凶猛的动物，他们对他们的儿女都很有感情的。而且他们如果与人一起长大，他们对人都好像朋友一样的。有些人养狮子，从小养的，他们跟人的关系就非常好。我们看到这些狗啊，跟主人有非常深的关系，非常他们非常的喜欢见到主人有些人拍这些影片，看到这个狗有几天没有看到主人，有几个月没有看到主人，主人出现的时候，这个狗非常的兴奋。有一次我去到一个地方，一个店铺，这个店铺门口每一天我都见到一只很老的狗，这只老的狗常常都躺在地上。但有一天我看到这个店铺开门，早上开门的时候，这个主人开门，这个狗非常老了，整天都躺在地上的。当时我第一次见到它，哎呦，就跳来跳去。主人来开门，它就跳来跳去。但后来它就躺下来，它是非常老的狗。但狗有这个感情，因为神有感情，
父母对儿女有感情，因为神有感情，神是充满感情的，你可以用感情传福音的。你想不想与你的家人有感情呢？但你的家人与你是不是有深的感情呢？他们是不是常常都善待你，对你很好，说温和的话，常常爱你啊，常常对你好啊，是不是这样呢？就是因为人有罪，所以很多时候不是充满爱的，很多就是这个感情已经被影响了。但孩子小的时候感情就比较强了，是不是？孩子小的时候感情就比较强了。在天堂我们就看到这个充满感情的神。有些人去过天堂，然后他们又活过来，耶稣问他你要不要回去，他们说要回去。回去的时候他们就告诉人，他们说见到耶稣的爱，他的眼睛表达的爱。有一个人有一个影片这个人后来变为牧师，他以前是一个常常去周围玩啊不信耶稣人，他后来在水中被这个水母这个非常危险的水母伤害他五次，这种水母一次一定会死了，然后他就快要死了，这个是真实的故事。他有人将他拉到岸上，然后去救其他人，因为有另外一个人也是被这个水母所吃的所伤害的，所以他们将他放在沙滩上，他就非常的累，很想睡觉，他就听到有声音说你如果睡着你就不会醒过来。他说谁跟我说话？没有人啊，是耶稣对他说话。然后他就起来走，但走的时候他发觉他的腿就麻木了，没有力量了。他走啊越来越难走，就想停下来，然后这个声音说你要不要去求救，找人去救你。他就去走啊去到一个地方，看到这个地势，这个地势司机在那里，然后他就对这个司机说请你带我去医院。但他穿的是游泳衣，看到他没有钱，这个司机就问他你有没有钱啊？没有钱，没有钱我不要载你。然后这个声音在对他说话，你要不要为你的生命祈求，你要不要为你的生命祈求。这个司机他就跪下来请你带我去医院。然后这个司机就没有带他去医院，带他去到这个酒店。后来在这个酒店他就请他们请你带我去医院，但他们不愿意有中国人在那里在玩这个麻将，他不愿意，他就说他喝醉了酒了，所以他现在允许他，但他快要死了。后来有人叫了救上去，在车上他越来越迷糊，然后他就想到他的妈妈对他说如果你在危险你要祷告求耶稣救你。但他就祷告，但他忘记怎样祷告，因为他太多年没有祷告了。然后这个主导文就出现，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他说我都饶恕人了，我没有不饶恕人了。然后耶稣神就让他看到这个刚才在酒店里面中国人打麻将不愿意带他去医院的，就看到他说如果你要我饶恕我就饶恕了。另外他也看到这个弟子司机不愿意带他去医院，也看到他也饶恕了。然后神就用这个主导文的每一句话带领他去祷告，带领他去信主。然后去到医院，医生打了针就告诉他现在你不要睡觉，你要对抗这个毒在你的里面，你要对抗不能睡觉。但他说很累很累，我要
闭上眼睛一下，闭上眼睛我就再张开眼睛，但他闭上眼睛马上就站着，发觉自己站着周围都是黑的，怎么样，为什么医院这么黑啊，摸一摸有没有墙，没有墙啊，有没有床啊，没有床啊，然后他就问我在哪里啊，然后就声音说地狱。他就很怕，他就呼求救我，耶稣救我，然后就看到这个光在上面越来越近，然后将他拉上去，去到天堂，去到天堂见到这个荣光，然后这个荣光中间他看到一个人，看到这个人，然后再看清楚，就好像是耶稣，然后从耶稣那里有一个波浪涌过来，有一个波浪涌过来，涌过来的时候他以为这个波浪要将他打回地狱，但这个波浪来的时候他就说没有人能够预备见耶稣的，这个波浪来的时候这个爱非常的大，其实他做见证的时候可能是50多岁，他这个事情发生是20多岁，他后来就做了牧师，当他讲到这个经历的时候他就哭了，他的眼睛都湿了，他说这个爱就涌过来，他说没有人能够预备见耶稣的，你见到耶稣你就经历极大的爱，然后耶稣就问他你要不要回去，他说我是犯罪的人，我犯了很多罪，然后这个波浪又涌过来又有爱，他说我吸毒的，再一次这个波浪又涌过来，他又感受这个爱，然后他说我跟很多女人上床的，上床的，然后这个波浪又涌过来，哇，他非常的感动，他说神的爱这么大，我告诉你这个影片真的非常的好，其实不但是这个，但很多很多的见证，但这个人的描述非常好，然后他就看着耶稣的眼睛，在他的眼睛中间他就看到外另一边，另一边是非常的完美，新天新地非常的完美，然后耶稣再问他你要不要回去，他说我没有结婚，我没有人爱我，我也没有爱人啊，我死了现在去天堂也非常好，然后耶稣在他的眼角旁边看到他的母亲，耶稣让他看到他的母亲为他祷告，他就想到如果我现在死了我去天堂，但我的母亲会以为我去了地狱，就会很伤心，他想到他的妈妈会很伤心，他就说好了我回去，他就回去，这个医生还在检查他，用这个针刺他的脚，因为他已经死了，刺他的脚看有没有反应，然后他就活过来打开眼睛，这个医生就跑出去。然后过了几个小时他就能够离开医院，他就问耶稣现在我是什么人，耶稣就说你是信教的人，他就后来成为牧师，就成为牧师，这个经历告诉我们神的爱是非常大，所以我们可以用个人的方法，如果你越经历神的爱，你有经历神的感动，神的平安喜乐，你就告诉人我经历过神的爱，神的平安，神的喜乐，非常美好的，你也可以经历，而且在天堂经历更强烈，你看看你的狗，虽然有些时候你对它不好，它还是对你好，它还是忠心，你就看到人和动物都有感情，因为神将感情放在我们的里面，我们也渴慕有感情，是不是，你渴慕是不是渴慕有神的感情，永恒的感情呢，在天堂就有了，有些人去过天堂，他们说见到他人都非常的接纳他，拥抱他，完全没有抗拒他，完全的接纳，这个也是神给我的心情，我真的接纳人，我看到人的问题我不会
发怒，我会怜悯人，这个就是神给我这个怜悯和接纳，在天堂也是这样的，好不好啊？所以你们可以用不同的方法，从神的创造，从预言，从人可以经历神，也可以感邪灵。如果你有机会去宣教，去一些地方，有些时候你会见到有些人拜偶像很多。如果你看到这个情况，你就争取机会为他感邪灵。你放心，你多祷告，认罪离开罪，常常这样做，不但去感邪灵的时候，常常这样做，你就不怕邪灵，你就不需要怕邪灵。有一次我为一个教友感邪灵，当时我们在一个小组，没有想到一个人有邪灵彰显，这个邪灵彰显非常的，他这个姐妹的眼睛非常的凶猛，非常强的怒气。我看着他的眼睛，我说奉耶稣的名，邪灵离开。然后他就转过去看着一个弟兄，用这个眼睛看着这个弟兄，这个弟兄马上倒下来，很惧怕。我就后来问这个姐妹，为什么你会望着这个弟兄？她说里面的邪灵知道谁在追踪，他在追踪，所以他就转过来望这个弟兄，这个弟兄马上不能抵抗这个力量。但我们有耶稣，邪灵很怕的。我为人赶邪灵，我看到这个人有邪灵的彰显， 我有一次我拖着手一群人祷告，然后我旁边的人硬下来，很硬很硬，要倒下来，但这个硬倒下来跟圣灵的倒下来不同，圣灵倒下来是软的，但这个是很硬的。然后我就看着他的眼睛，我说打开你的眼睛，看着我的右眼，奉耶稣名里面的神灵走。哇，这个人就非常大声的呼喊，哇，非常大声，里面的邪灵很惧怕。他说他不是怕我，他里面的邪灵很怕耶稣。当你有经验去赶邪灵，你可以拍录这个过程，然后让人看。我在网上在外面可以看到这些影片的，有邪灵我们赶邪灵的时候的情况，这些有邪灵的人在神的同在都是不能站立得稳，都是没有力量，有些人就变很硬有不同的反应，我们就知道神是真实的。我们可以用不同的方法，你希望有真善美吗？天堂有，神有，你信的耶稣跟从耶稣也有真善美。但很多人信耶稣，在有些教堂里面都没有与神有亲密的关系，他们的生命没有真善美，他们的生命很多误会，还是爱世界。你就告诉他，在神里面你可以经历真善美，你可以经历神的爱，神的良善，神的美丽，你可以整个生命变得美丽，你希望吗？我们就可以用来传福音，也可以用狗。你看这个狗非常有感情，神也是充满感情的，你想不想有非常深厚的感情？在教会里面弟兄姐妹也可以有更多感情，可以训练弟兄姐妹都彼此相爱，彼此相爱的时候就有更多的感情。这个就是我们建立有爱心的教会。在我的香港的教会都是有爱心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常常关心他们，帮助他们，训练他们去关心人，他们所以他们都有新人来，他们都关心他们，为他们祷告聆听他们辅导他们都是很自动去做的。他们来到你们这里也自动为你们祷告，这个就是他们，我们训练他们有这个爱心，也关心人的心，在神的家中是可以这样。但很多教会不是这样的，因为他们可能带领的人也没有这个爱心就好像讲道，他是讲员，讲完道就离开了对人都没有关心，没有聆听，可能也不懂得怎样帮助人，也不懂得怎样带来医治，所以他们与教友的关系很疏远。这些教友来到教堂去听道，
不是被耶稣改变，所以他们的改变 很少。其中有些真的有改变的，有的，但改变不多。你就说在跟从神的教会，爱神的教会，你看到有爱，有关心，有感情，在里面有喜乐，有轻松，生命有目的，你想不想？所以很多方法可以讲到耶稣的，食物也可以讲到耶稣的。你喜欢吃食物吗？喜欢这个味道吗？这个人能够创造这些味道吗？人都是用神造的材料，人不能创造很好的味道，人用的味道都是用神造的东西放在里面。但神造人造的食物跟神造的很不同，是不是？人煮的食物无论怎样好味道，都不如神创造的芒果啊、菠萝啊、这些虾子啊，这些食物都很美味，而且很香啊。尤其是吃这些水果的时候，你闻一闻啊，很舒服，是不是？哈利路亚。就可以用这些方面告诉人，有一位能够创造美善的神。有些人去过天堂，他回来怎样说了？他回到地上，他说地上的美丽的地方跟天堂的完全不同的。在天堂里面，那些花朵非常的美丽，而且在赞美主，他们都在唱歌，很美丽的。这个人回来，他的太太与他一起去旅行，就说哇，这里很美丽啊。他说跟天堂比较距离很远啊，天堂的美丽很多很多倍，地上的不是很美了。我希望我们都渴慕去天堂，你想不想？你就告诉你想不想去天堂，见一见这些美丽的花草树木，而且这些动物都非常的友善啊。这些动物在地上的时候，你可能见到狮子、老虎，就觉得哇很可怕，但在新天新地都是非常的友善，好朋友。这些飞鸟也是好朋友，你想不想去这个非常美好的地方？在神的里面是非常美好的，所以可以用不同的方法传福音，也可以用我们里面神真的将平安喜乐赐给我们。你想不想我为你祷告一下？祷告之后你就问他，请问你在祷告中有没有经历？他说有经历平安、轻松、喜乐，他可能不能说出来，你就问他里面有没有经历心灵和身体。心灵可能经历平安啊、轻松啊、舒服啊、有力量啊、有开心啊、喜乐啊，你就告诉他神就是这样美好，你就带领他信主了。好了，上面他愿意信主了，你就告诉他什么了？就解释耶稣的救恩，耶稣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付出罪的代价，为我们受罪的惩罚，因为我们有罪。神是圣洁的，神是光明的，他诚然担当我们的罪孽。如果没有耶稣承担我们的罪孽，我们不能来到神面前，因为在神的眼中我们是非常污秽。但耶稣已经为我们付了罪的代价，而且将他的衣袍放在信耶稣的身上，我们在神的眼中就好像耶稣的荣美。没有耶稣，没有人是完美的。你有没有说谎啊、发怒啊、骂人啊、得罪人啊、污秽的意念啊、贪心啊、自私啊，有没有啊？这些在神眼中都是污秽的，所以我们必定有一个救主。在全世界的宗教都没有救主的，佛自己也有罪，他也不是神，他怎么可以救人呢？没有宗教是从神来的，只有基督教是从神来的。当我们认自己的罪，神是信实的，是公义的，必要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我们真心的悔改，而且这个悔改是忧伤的灵，神啊，忧伤痛悔的心你必不轻看。我们忧伤痛悔的时候，神必定赦免。我用这个电灯形容神
跟从他的他的应许。你开灯的时候，如果这个灯没有坏，你开灯的时候，这个灯会不会说今天我没有情绪啊，我心情不好，我今天不会为你开灯了，会不会这样呢？不会，每一天开灯，如果没有坏，都必定开灯。神也是这样，神必定跟从他的应许。你真心悔改，求神要赦免你，你真心的做，神必定赦免，他不会有其他的作为，必定赦免。他跟从他的应许，好像电灯跟从 电的规矩，所以神必定跟从他的应许，他必定赦免我们。然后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惧灭亡，反得永生。这是我们信靠耶稣，信靠耶稣就必得永生，不惧灭亡。那信靠耶稣什么意思呢？就是借待耶稣，凡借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赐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信耶稣不但是头脑的信，去接待耶稣，我需要你，我需要你做我的救主，求你进我的心里面，做我的救主，做我的神。尤其是我们为将要死的人，为病人祷告，我们必定要解释。有些人是这样的啊，你愿不愿意跟我祷告啊？啊，祷告啊，求神赦免啊，信靠耶稣啊，你得救了。我告诉你，有些人是得救，有些人不是。为什么呢？他可能只是跟你说，有些人是跟你说啊，祷告啊，认罪，耶稣求你赦免我，求你做我的救主，但是口头说，里面没有做。里面没有真的相信我的罪是严重的，我们需要告诉他，神是非常圣洁的，天堂是圣洁的，是非常美丽的，这一点非常重要。为什么重要呢？天堂是很美丽的，天堂没有罪，所以美丽，天堂里面没有任何罪，所以非常的美丽。如果天堂有些少罪，天堂就不美丽。如果天堂人会发怒，会骂人，天堂就不美丽。但在天堂里面，所有人都接受我们，都非常爱我们，所以天堂是非常美丽。天堂是完全的圣洁，完全没有罪，完全没有罪才是美丽的。在你的，可以问他们，在你的家中有没有吵架啊？有没有自私啊？有没有伤害啊？有没有啊做一些不好的东西啊？有，所以你的家庭有痛苦是不是？但在天堂是完全没有罪，神来那里也没有罪。但他没有罪，我们有罪，我们就不能去到神那里，因为我们有误会，我们不能去到神那里，所以我们必须求耶稣赦免我们，耶稣的宝血遮盖我们的罪。你就对他说，你真心的悔改，我有罪啊，我得罪你了，神啊，我是误会的，我靠自己不能去天堂的，我不想去地狱啊，请你拯救我，赦免我，我需要你，我抓住耶稣，我接受耶稣，求耶稣做我的救主。这个就是接待耶稣了，耶稣做我的救主，拯救我的灵魂，叫我能够跟随你，跟从你啊。我希望我们解释福音，尤其是快要死的人，不但是说一次啊，你跟我祷告啊，祷告了就信了耶稣，不一定的，因为有些人就是跟你说一次，所以我们需要说真心的悔改，因为神是圣洁的，我们有罪，我们必定要知道我们的罪的可怕性，我们就说，神啊，我真的有罪得罪你呢，我的罪叫我与你分开，但求神赦免我，除掉我的罪，我就能够来到你这里了。这个就是接待耶稣。而且信耶稣的原因和福音福气有不同的证据，科学家证明人死之后灵魂不死，人有灵魂然后信从耶稣的人去了天堂，有不信的去地狱。圣经有很多预言，奉耶稣名可以赶邪灵，也可以经历神的爱，神也有很多恩典。你想不想耶稣祝福你呢？
然后我们就可以鼓励人去跟从神。有些人以为信耶稣你就等一段时间才告诉他去跟从神，当他信耶稣的时候我们就告诉他神充满恩典，充满能力，充满爱，所有世界所有东西都在他手中，当你爱他的时候他能够凡事祝福你，未必是用你的方法。有些人说我要很多钱，神未必用你的方法，但神又会用他的方法祝福你整个生命，他有能力。第二，他很看重你，很爱你。第三，我们爱神，亲近神，遵从神，侍奉神，必定蒙福。你信靠耶稣，耶稣我感谢你，我倚靠你，我也愿意告诉人神的美善，神就必定祝福。神为爱他人所预备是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也未曾想到的。神将很多恩典给信他的人的，你愿意信靠他跟从他吗？你跟从他你整个生命就蒙福了，你跟从他整个生命就蒙福了。但你犯罪必有破坏性。他们信耶稣，我们马上告诉他，圣经说不要再犯罪，约翰福音五章十四节，不要再犯罪，恐怕你遭遇的更加厉害，你犯罪后果更严重。犯罪破坏人际的关系，破坏家庭，破坏你的内心的平安喜乐，破坏与神的关系，破坏神在你生命中要做的奇妙的事情。你愿意跟从神，神就祝福你的整个生命。这四点可以鼓励基督徒，也可以鼓励初信主的人跟从神。跟从神必定蒙福，而且神有极大的恩典，极奇妙的恩典要祝福我们。你们听到这个真理，会不会愿意完全的跟从神呢？完全的走神的路。我告诉你，当我知道神是掌管一切，我对于世上的事情都没有大的兴趣，因为我知道世上的东西都要过去，但神的事情有 永恒的价值。我跟从神，尊从神有永恒的价值，所以我看重爱神，亲近神，与神建立很深的感情，侍奉神，荣耀神，常常告诉人神这么美善，神是很美善，神充满爱的，神很爱你的，你跟从神就蒙福的。这一点我们鼓励基督徒，也鼓励初信主人，告诉他你整个生命就改变。我想问你一下，你信主之后，如果你信主就开始改变，你有没有发觉信主不久你就开始发觉生命有很多的更新改变，很多福气，有没有这个情况？有的请你举手。你发觉信了主不久就很多恩典随着你的，请你举手。非常好啊。所以基督徒不需要等一年才成长的，马上成长，马上祷告。其实初信主人有些时候更热心的，当他们经历到神的平安，你说每一天赞美主，我跟你一起赞美主，爱神，你经历神，他就说哈，非常的平安喜乐，他就会马上有动力告诉人耶稣很好，很真实的祷告就马上经历神了，他就会很努力的传福音。而且非基督徒刚信耶稣的时候，他们有更多未信主的朋友可以传福音。基督徒信了耶稣很久的时候，很多你的朋友有些信了，但有些不会信的，已经抗拒了。所以初信主的基督徒更容易传福音。这四点能够放在记忆里吗？第一，神充满能力，充满爱。第二，神很爱你。第三，你亲近神，尊崇神，侍奉神，必定蒙福。第四，犯罪，不跟从神，不尊崇神，不侍奉神，必定有破坏性。为什么呢？不结果子的树就砍下来掉在火里烧了，所以必定有破坏性，整个生命神不喜悦，就必定不得到神的祝福了。初信主也告诉他你爱神，神就为你预备眼睛未曾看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未曾想到的恩典就跟随你了，很多的福气。你先求神的国和他的义，你关心神的国，很想更多人信耶稣，带领人信主，就是先求他的国。
另外的意思有没有记得我曾经讲过的先求他的国，第二个意思让耶稣做王，那你就是神的国，让你的心耶稣做王在你心中，这里就是神的国。有些基督徒他们的心是魔鬼的国，为什么呢？因为他听从魔鬼，跟从世界，他说谎骂人伤害人。你问他有没有信耶稣，他有，但他就是没有对付罪这个心态，没有觉得罪有破坏性，也不觉得神会祝福，他们以为赚钱最重要，所以他们的心不是神作王，是魔鬼作王。所以耶稣对彼得说什么？有一次耶稣说他要钉十字架，他说千万不可啊，耶稣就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就基督徒也可以被魔鬼使用，你发觉有些基督徒会抗拒基督徒传福音，抗拒教会的侍奉，也做事情破坏教会，他们不知道魔鬼在控制他们的生命。有没有见过这些基督徒啊？有的。但你让他知道跟从神最蒙福，神祝福你的，先求他的国，就是带人信耶稣，也让耶稣在你心中做王，和他的义，第一有耶稣的义袍，第二有基督徒所行的义在我们身上，就是我们的荣耀。当我们这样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嫁给我们了。遵从神就蒙福了，以神为乐就蒙福了。我们就告诉他，也告诉他敬拜神用心灵和诚实敬拜。心灵包括灵与魂，魂包括一起讲啊，思想、意志、感情，整个思想认同神是最好的，跟从神是最好，圣经是最好。意志决定跟从神，不跟从世界，走神的路最蒙福。不代表每一个都是传道人，无论你做什么工，都在你的工作荣耀神。感情就想到神的美善就喜悦神，神真美好，整天都说神真美好，我喜悦你，我享受你，我喜欢你。我告诉你，很多人不懂得享受生命，他们以为享受生命去玩啊，去吃东西啊，但他们里面没有喜乐。有些基督徒也没有喜乐，但其实当你享受神啊，哈利路亚，这种喜乐比较去旅行的喜乐更大啊，比较吃东西的喜乐更大啊，你就啊，神这么美好，他给我的东西都美好，我们就有与神很深的感情，而且整个灵去爱神，凡在我里面都称颂他的圣名，你整个生命就能够被神改变了。常常从心灵爱慕神，每一天感谢主，我渴慕你，啊，哈利路亚，每一天享受神，你就随时随地进入神的同在啊！我祷告马上就会经历神的能力，这个事你们也可以多做，随时随地。神真美好，神真美好，神真美好，你对我真好。每个人都是这样啊，真的喜欢神，以神为乐，神就祝福你。好了，我上面我们也告诉人，真信主的基督徒有六样果子，是圣经所说的。第一是与救恩有关的，继续悔改离罪和信靠主。信耶稣有的果子不是得救的方法，是得救的后果。信耶稣就有果子，就有果效。第一个果效会悔改离开罪，然后会信靠耶稣做救主。
然后第二方面，与神的关系会亲近神，会爱神。如果耶稣说不藏在我里面的，就像自己掉在外面枯干，人洗起来扔在火里烧了。所以基督徒没有亲近神，就会好像自己掉在外面枯干，就扔在火里面了。如果没有悔改，留在最终最后果就是顺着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受败坏。没有信靠神的就离开神了，没有亲近神就掉在外面枯干，没有爱神的，若有人不爱主，这人可诅可咒。然后行为遵从神啊，凡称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进天国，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人才能进去。遵从神才能 进天堂，不是靠行为，这是果子，会遵从神。如果人继续犯罪没有遵从神，他不能去天国，他没有真心的悔改，没有改变的话，他生命是死的。然后侍奉神，坐在主的弟兄身上祝福人，也带领人信主啊，祝福啊，见到的人，这是侍奉神。不一定是在教会里面有侍奉，在日常生活，这个是必然的果子，就是圣经所说的，我们就可以告诉他。但你告诉的时候，不要单去告诉他要做什么，你就说你悔改，每次悔改天上就为你欢喜了，你信靠耶稣，耶稣就很欢喜，耶稣就临到你身上了，你亲近神，神就必定亲近你，给你力量，你爱神，神就为你预备眼睛未曾看见的恩典了，你遵从神，你就是建造在这个磐石上，你的房屋建造都是稳固的，永远的存在。你侍奉神，一杯凉水也不能不得赏赐，你就告诉他，神就永远的祝福你，你的生命从此不是一样。如果尤其是你为他祷告经历圣灵之后，他更加会啊经历神，知道神真实，就更愿意跟从神了。好了，我刚才说的有没有提问呢？首先是关于神的证据，然后后来是怎样带领人信主。好了，我们现在祷告，然后可以休息一下啊。哈利路亚，我们站起来，感谢天父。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赞美耶稣，哈利路亚。赞美耶稣，哈利路亚，耶稣，耶稣，耶稣在我身旁，耶稣在我心中，耶稣，耶稣，耶稣在拥抱我。有没有感受圣灵同在？耶稣，耶稣，耶稣在我身旁，耶稣在我心中，耶稣，耶稣，耶稣在拥抱我。想着耶稣，耶稣啊，我们爱你，耶稣，我们爱你，耶稣，